只要人草市试炼成功，虫族的木系愿意带领大帅进八门山再次探宝。潘伯父，原来是八宋警备营的营长啊，潘应轩有理了。潘伯父，你别这样。段小娥他们还好吗？这个，你自己去问他们吧。 哈哈哈哈哈！久仰高怀远先生，原来是木系前辈潘影轩。您文章犀利，妙笔生花。大帅，见笑了。影轩这次来就是听凭大帅发落的。哪里哪里，请您来是请教问题，何谈发落？您请。 想当年，我追随何大人，在八门山探宝，只不过是他身边的一个小喽啰。俊轩兄，你已经是木系君子，青年才俊。如今时光荏苒，你我故人相逢。如你所言，潘俊贤侄如果真能成为虫族的人草师，那可是为虫族。 了却了一件大事哦，大帅，人草师的试炼关乎性命，你这边能不能暂停一下？看你的诚意喽。只要人草师试炼成功，虫族的木系愿意带领大帅进八门山再次探宝。痛快，痛快，<笑>来，以茶代酒。 敬你一杯。<笑>